爱慕虚荣，嫁给了柳天龙。但是阿福他一直忘不了我，所以进了庄园做了管家。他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。原来如此。那柳庄主对你那么好，为什么你还要装疯卖傻呢？你们都以为柳天龙对我好，呸！那是因为你们不知道他的真面目，才会这样说。我就是因为知道他太多的丑事，所以才要装疯卖傻，否则我根本活不到今天。啊，照你这么说，柳庄主就是一个伪君子吗？不错，他不但是一个伪君子，还是一个笑里藏刀的笑面虎，更是一个祸国殃民的大坏蛋。我恨不得扒了他的皮，吃了他的肉。那柳庄主做了什么坏事？你尽管可以告诉我，我一定会帮你的。我也很想把柳天龙的恶行告诉你，但是你不会想知道的，因为你们早就被他收买了。哼！当我决定要做义城的那天开始，我就已经置生死于度外了。希望你说的这番话能说到做到。哎，夫人，夫人！今晚2更，你若想知道真相，请到我房间。记住，这件事情我不想让任何人知道。今晚2更。Ini tu kuwi dari jam. 小凤夫人，小凤夫人，进来吧。哦。小凤夫人，你在哪里啊？为什么不点灯啊？小凤夫人。哎呀！哇！小凤夫人，你躺在地上干什么？你身体不舒服啊？我帮你把脉，来。喂！干嘛？菲利呀！我是王阳春。王阳春，菲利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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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王阳春，你这色胚！误会，是场误会，误会！你3更半夜跑到我二娘房里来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不是你想的那样，你听我解释啊！解释？我告诉你，留你这卑鄙之徒在，我还不知道有多少良家妇女要受到伤害，倒不如现在现了你！住手！爹！啊！刘庄主，你来的正好，我诚心诚意视你为上宾看待，没想到你竟敢干出这种禽兽不如的事情，我真是错看了你了。老爷，他是坏人，他一直亲我，还把我推到地上。来人，老爷，将他先押入地牢，明天上午送他去县衙。是。走，别拉我！随便，别拉我！走，放开我！走，放开我！哼！老爷，我已经按您的吩咐陷害王阳春了。我的解药。你笑什么？难道你想反悔？我不想反悔。我是在想，一个失去利用价值的女人该怎么处置啊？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我是冤枉的！喂，放我出去！喂！我王阳春怎么会这么愚蠢？正所谓中刀中剑不中刀，
我怎么这么容易就中了柳天龙的圈套啊？我这个笨猪！哎呀，来，阿春呐，你是不是上茅房摸错了门？不然怎么会被人当作色狼给抓起来呢？你看看我哪一点像色狼啊？我真的没有调戏柳夫人，是柳天龙陷害我。喂，那真是奇怪哎，柳天龙为什么要陷害你呢？你们每一个人都说柳天龙他是大好人呢，他陷害你干什么？而且他用阿凤的名节来做名堂。不是这样的，柳天龙根本就是一只披着羊皮的狼，所有的坏事都是他背后一手策划的。你不要相信我啊！我知道，我这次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杨春，我相信你，你连我都不会调戏，怎么会调戏柳天龙的老婆？哼，那些人一点脑子都没有。灵儿，谢谢你，欣欣，你一定要相信我。杨春，我相信你。欣欣，不要相信他。王阳春，你居然有脸面对我们！你三更半夜闯到我二娘房间里，居然做出这种事情来！幸好有人看见，要不然我被你这卑鄙小人给蒙骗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是柳夫人说她有话要跟我说，所以我才我二娘得了失心疯，她怎么跟你说？不，她根本就不是疯子！你不相信？你不相信我阿亮啊？不必作证了。柳天龙。爹，我夫人已经上吊自尽了。柳夫人自杀？怎么会呢？是你害了她，你对她干出那样的事情，你还让她有什么脸面见人？我夫人虽然神志不清，可是她还知道什么叫羞耻。不是这样的。我知道，是你怕柳夫人讲出真相，所以你把她给杀了，对不对？王阳春，你柳伯伯，柳伯伯，你没事吧？我真没想到世上还有你这样寡廉鲜耻的人，自己做错了事情，还想诬赖别人。我本来想放你一马，看来你全无悔意，只能将你交进县衙，才能避免其他人的受害。刘天龙，你戏演的真好。我知道我现在讲什么都没用了，可是你放心，我王阳春一定会证明我是清白的，而且我还会揭开你的假面具。哎呀，少说一句，少说一句。我想这事儿啊，八成是个误会，误会。对，绝对是误会。现在这个时候，大家睡得头昏脑胀的，误会。是，这么天大的事情，怎么可能是误会呢？哎呀，刘庄主啊，这件事情已经闹到这种地步，而且还闹出了人命。我想这件事情马虎不得啊。不如这样，我们大家坐下来，好好的琢磨琢磨。是啊，对。我看你们是一丘之貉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我柳天龙，除了怪自己有眼无珠以外，还有什么话可说？爹，柳伯伯，住！行了，你们快离开这里吧，要不然休怪我对你们不客气。走，人家让我们离开啊！阿亮，喂，阿亮，你自己多保重，啊！阿亮来啊！西西，走了。走。来人了，在，替我好好看着他，如有差错，绝不轻饶。是。师兄，师妹，是你。师兄，我是来找你谈阳春的事。事实都已经摆在眼前，还有什么好谈的？师兄，阳春他不是这种人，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。误会？这么多双眼睛看到的，难道这是误会吗？我后娘因此而悬梁自尽，你说这会有假吗？我知道我没有证据，我说什么都没有用。
但是我告诉你，我就是相信阳春是清白的。欣欣，我们师兄妹这么